iPad 发布可谓是独具匠心，它扩充了 iPhone 功能的欠缺不足，减少了 Mac 所带来的庞大体积。而曾几何时，苹果以年轻的身份发布了这款年轻的 iPad， 而它就是初代 iPad Air。10年前，初代 Air 横空出世，以轻薄无界为关键词，为 Air 的诞生打下了基础。拿到真机只能说轻量重量级，紧凑小小的机身使得 Air 能被轻而易举地拿起。与1年前发布的 iPad 4不同，两者的电池容量大相径庭，但是续航却相差无几。镶嵌入内的 A7 芯片使得轻薄无力的 Air 拥有强大的性能。但要说苹果当年最大的成就，还得提到 iOS 7。早期的苹果一向以拟物化作为开端，这种颠覆性的设计使得屏幕鲜艳活泼、灵活有力。而且如今我们所熟悉的控制面板、AirDrop 等功能都是在这个时候加入的。所以同于当年发布的 iPhone 5S 也为苹果创下了不少的辉煌。但是毕竟10年过后Air 逐渐力不从心，大多数应用 Air 也无法从容应对，续航也从3天1充变成了1天3充。它的游戏性能呢是真的不敢想象你确实可以用它来玩王者荣耀这样的3A 大作但是严重的掉帧、掉电还有发烫等功能100%会让你欲哭无泪都说买前生产力买后爱妻，你要说它能够提高多少生产力的话，我觉得不见得，因为新系统 iOS 12限制了太多应用的自由，导致我也没办法为各位测试初代 Air 的真实性能你要说它能不能成为爱妻的话，我倒是觉得可以因为用这块 2K Retina 的屏幕看剧是真的爽，而且在刷剧的过程中，初代 Air 的卡顿可以忽略不计。抱歉兄弟们，我这一视频是真的剪不了你说是 iPad 吧，那视频剪不了稿子也写不了到底能干嘛呢？我就真的快要崩溃了好吗？你让一下，你后面好像有东西。没错，你眼前看到的就是货真价实的 iPad OS 17。没错，我们给 Air 装上了货。好吧，抱歉，其实真相是我们这次把 Air 给越狱了不得不说壁纸一换真有17那味儿，绚丽夺目的加速 iOS 17标志性时间浮现在我们眼前，前台调度、深色模式这些功能，在我这台初代 Air 上可谓是一应俱全。而且最重要的是，之前那些不可以下载的软件，我们可以重新进行降级，并且测试了。首先是跑分测试，由于软件的兼容性问题，我们只选择了 3D Mark 的简易基准测试。Air 在这里面的表现可谓是寸步难行，最终勉勉强强的消耗了7格电量之后，跑出了1294的高分乍一看还不错是吧？但是与其他 iPad 的对比，做的真不错。然后就是传统的4大项的测试，就是拍摄、剪辑、制图还有写稿。初代 Air 最高可以拍摄 1080p 30帧的画面虽然这个参数放到现在来看确实有点臃肿，但是想当年各家安卓旗舰先不说 1080p， 你能不能把画面拍清晰你就说。而且 Air 还有防抖等功能哪怕是放到现在与果13相比，相机的实力也算是旗鼓相当。那么在剪辑方面的话，使用 LumaFusion 和剪映的剪辑体验都算是挺不错的1080p ProRes 的素材也可以放在时间线上流畅的回放，甚至你还可以把你的 LUT 给 AirDrop 到 Air 上面，然后再套上素材，得到的效果也不错。然后就是 Lightroom 制图，那么 Lightroom 制图算得上是 Air 上面最好的应用，曲线一拉，色调一调，一应俱全。而且苹果的屏幕一直都算得上是高标准这不比电脑香到哪儿去了吗？然后最后就是写稿还有记笔记，这2个功能应该是大家用的最多的功能。对于我的体验来说的话，写稿和记笔记在 Air 上面是真的舒服只要你不用这个非常破的这把内置键盘，绝对没有人会拦你，因为这个键盘真的敲不动这样一说，买前生产力买后爱妻，应该算得上是两全其美了吧当然我这样的做法也算是画蛇添足了。如果我们在初代 Air 刚刚发布的时候，行云流水的 iOS 7系统对此举也算得上是大巫见小巫。我相信哪怕到了今天，也有不少人对当初的 iOS 7情有独钟。而如果我们把 Air 1加在 iOS 7上面，就变成了如今的 iOS 17。7与17所对应的系统不能说是截然不同，只能说是天壤之别。早期 iOS 7的拟物化设计，把现实与系统融为一体，
少了一种陌生人的感觉。而如今 iOS 17采用的扁平化设计，更适应新时代的潮流，高速模糊、毛玻璃特效、切换流畅，让我玩一整天我也绝对玩不完。但是毕竟鱼和熊掌不可以兼得，17多出了一堆炫酷的特效功能，但是少了一堆与现实的融合。而且一者是 iPhone 与 Pad 双用，而另一者只能 iPhone 单用。而除了设计之外，两者所对应的 iPhone 也算是大相径庭。早期搭载 iOS 7系统的 5S 迷你小巧，但是使用舒畅为好，名声在外。而如今能够搭载 iOS 17 Beta 版的14 Pro Max 或者还没有发布的15，以完善设计师的缺陷为由，设计出了这个非常臃肿的标志性灵动岛。不得不说，我们真的可以把 iOS 7与17看若两人。那 iOS 7与 iPad OS 17的体验又如何呢？这还是刚刚那个 Air 1，如果我们在1之前加入 M， 就变成了 M1。M 芯片的故事应该算是广为人知，但 M 代表着什么，应该算是鲜为人知。我理解的是 Mac 的意思。Mac 代表着性能天花板，所以这些年来，苹果为了让 iPad 配得上 M 这个字符，一直向着高性能 iPad 的方向发展，不断从 Mac 下方向前台调度之类的功能，甚至还放出你的下台电脑就是 iPad 这样的狠话。我认为苹果的做法有点过于荒谬了。无论苹果怎么更新，这些功能都过于的小众了就比如说今年发布会上的这个常驻时钟的功能，很多数码博主都对此赞不绝口但是在实际生活中又有多少人可以用到？又比如说现在最新款的 iPad Pro 都可以达到拍摄 ProRes 的规格了。但是又有多少人购买 iPad 甚至又是 iPhone 的人知道 ProRes 这个东西？我敢保证大多数用户这些功能一次都没有用过，而且他们也不需要这些功能。而且苹果近些年来一直想在不专业的设备上面做专业的事情就比如说像用 iPhone 拍电影但我们都知道专业的剧组距离 iPhone 还是相差10万8千里的。而且苹果自己也表示到需要使用额外的设备辅助才能拍摄说到这里，我必须提起一家公司，叫做坚果我记得坚果 CEO 罗永浩曾说过的几句话让我印象非常的深刻。在当年，苹果和一个叫坚果这两个牌子的手机都有一个特点，就是真机永远比渲染图好看。而绝大多数公司做的是渲染图比真机好看。但是苹果和坚果这两个品牌一直都是拿到真机，赫然发现比渲染图要来得更漂亮。认同。但是如今，苹果不仅走下了一条前无古人的道路，但恐怕后来也真的不会有来者。我承认苹果曾经是家很酷的公司，多姿多彩的 iPod 5C 都充满着酷气。我承认苹果曾经是家很创新的公司，它开创了跨世之作，引领了新时代手机的潮流。我承认苹果曾经是家很年轻的公司，新颖多样的产品无不体现着年轻的气息，而 Air 正是那个年轻的代表。正是因为它的轻薄无界，才能铸造出苹果这样一家潜力无穷的公司。好了，这就是这一视频的所有内容了。那么初代 Air 也算是陪伴我长大的一款 iPad， 所以希望这些评测可以对得起它。制作这些评测，无论是从前期还是后期来说，都非常的干。所以提醒各位观众老爷，长按点赞有惊喜哦。当然以后的评测可能讲不到这么深除非是比较重要的产品。所以我们就下期再见吧。苹果3个屌，喂，当时，我去你！我可以看到 Apple Store。